我个人的这个性格呢，就是从小我就是一个比较要强就进步的学生吧，从小就是我是属于不服输的这种性格。创业是充满了不确定性的，包括市场的不确定、产品的不确定、服务客户的不确定，以及内部管理人员的不确定。我们需要做的呢，是你要充分的这种接纳和预期这种不确定性，然后同时呢，要不断的努力提升自己，不断的学习来应对不确定性。另外呢，我创业最深刻的体会就是我们需要不断的坚持，遇上任何困难的时候我们都需要再坚持。其实有的时候成功和失败之间就是差这么一点坚持。面临最大的这个挑战是就是这个工作和家庭的平衡，找到这个更合适自己的一个解决方案。我认为现在就是平衡的也很好，但我认为我自己的成长就是我个人的这种精神上的这种这个提升啊，对于孩子的这个引领其实也很重要。而且我认为在随着他这个成长长大以后，我可能对于他的这个精神上的这种帮助或者是引领，我觉得应该非常有帮助吧。因为我现在创业已经十多年了，就是相对来说公司已经内部管理还有这个整个在行业里的这个位置业务其实相对还是更加稳定和成熟了。那么对于我个人来说呢，我就觉得我走到了一个瓶颈期，就是我再想突破其实就更难了。我就觉得我需要更高视野、更高的思考的这种层次，所以呢选择来咱们国发院，林毅夫、易纲、周其仁、这样就张维迎这样的这个世界级、国家级的这个经济学家啊，然后他们呢，其实对于我们国家的这个经济发展还有改革呢，都做出了重要的贡献。那么还有像陈春花老师这样，就是有丰富的实践管理经验的。体验最深的就是，首先我们的这个老师，都是学术水平高，然后呢又能跟实践这个相结合，他能把特别高深的这个经济学理论讲得让人觉得能够更深入的理解，而且老师们呢也很谦和，并没有那么距离。然后同时呢，我们的同学们都很有激情，很要求进步。我觉得跟这样的同学和老师一起学习、一起成长，是一个特别好的选择。